当我们把刚刚那个歌词给处理好的时候，像这样哈，先这样好，你先把它缩小。接下来你要安装这个软体哈，安装这个软体单哈，你都是按照下一步，你不能按 cancel 啊 ，cancel 的话你就是要取消了哈，你都按这一步哈，然后这叫安装的意思哈。那安装完了之后呢，它就会告诉你怎么样啊，就装完之后呢 ，finish 完成啊，完成了之后呢，你会看不到它在哪里啊。假设它没有打开的话，那看不到哈。你在这边你就会看到哈，你会看到一颗眼睛哈，一颗眼睛，然后按右键哈，然后把它钉在哪里？钉在功能表上面哈，钉在功能表上面，钉上去呢，它就会在这里出现哈，在这里出现。好，那刚刚那个歌词我们处理好的歌词在这里哈，我们把它点一下，按 Ctrl A 哈，全选，然后按右键复制的动作，好，然后呢，再把这颗眼睛打开，打开之后呢，有没有看到这里一个内文？内文第一排第一排的后面就在这个地方按哈，不要上面也不要下面，就在这个地方哈，按右键呢，然后按什么？贴上。好，你所有的字我们已经把它做完了。好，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把影片打开。开启影片啊，那你准备好的影片可能在桌面上点桌面好，那万一你的影片没有在上面的话，你这里要点一下倒三角形全部档案它会有更多的影片会有更多的影片。好，打开开启档案。开完之后，你就会看到一个影片在这里。完了之后呢，因为我现在还不需要这个影片，所以把它弄小一点我们主角在右边那影片开完之后，再来开音效，音效开完要看选第二个不是这个是开启影片音效，这个影片的音效那来了这样就可以了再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做了。